和你讀聖經。和睦的人有福了，因為他們必稱為神的兒子。用順口溜記一張靈命記性漸增長。為着要大家記得以賽亞書第9章的大綱和重點，請讀一次：嬰孩出生公義，新奇妙策是全能神。開始讀經前，一起祈禱，感謝天父讓我有讀經的時間，求聖靈加添能力遵行你的旨意，求耶穌赦免我所有的過犯，禱告奉耶穌名求阿們。今天讀以賽亞書第9章。但那受過痛苦的必不再見幽暗。從前神使西布倫地和拿弗他利地被藐視，末後卻使這沿海的路約旦河外，外邦人的加利利地得着榮耀。在黑暗中行走的百姓看見了大光，住在死蔭之地的人有光照耀他們。你使這國民繁多，加增他們的喜樂。他們在你面前歡喜，好像收割的歡喜，像人分擄物那樣的快樂，因為他們所負的重軛和肩頭上的杖，並欺壓他們人的棍，你都已經折斷，好像在米甸的日子一樣。戰士在戀殺之間所穿戴的盔甲，並那滾在血中的衣服，都必作為可燒的，當作火柴。因有一嬰孩為我們而生，有一子賜給我們，政權必擔在他的肩頭上。他名稱為奇妙策士，全能的神，永在的父，和平的君。他的政權與平安必加增無窮。他必在大衛的寶座上治理他的國，以公平公義使國堅定穩固，從今直到永遠。萬軍之耶和華的熱心必成就這事。主使一言入於雅各家，落於以色列家。這眾百姓就是以法蓮和撒瑪利亞的居民，都要知道他們憑驕傲自大的心說：牆塌了，我們卻要作石頭建築；桑樹砍了，我們卻要換香柏樹。因此耶和華要高舉利汛的敵人，來攻擊以色列，並要激動以色列的仇敵。東有亞蘭人，西有非利士人，他們張口要吞吃以色列。雖然如此，耶和華的怒氣還未轉消，他的手仍伸不縮。這百姓還沒有歸向擊打他們的主，也沒有尋求萬軍之耶和華。因此耶和華一日之間必從以色列中剪除頭與尾，中肢與蘆葦。長老和尊貴人就是頭，以謊言教人的先知就是尾。因為引導這百姓的，使他們走錯了路，被引導的都必敗亡。所以主必不喜悅他們的少年人，也不憐恤他們的孤兒寡婦。因為各人是褻瀆的，是行惡的，並且各人的口都說愚妄的話。雖然如此，耶和華的怒氣還未轉消，他的手仍伸不縮。邪惡像火焚燒，消滅荊棘和蒺藜，在稠密的樹林中起來，就成為煙柱，旋轉上騰。因萬軍之耶和華的烈怒，地都燒遍，百姓成為火柴，無人憐愛弟兄。有人右邊搶奪，仍受饑餓；左邊吞日，仍不飽足。各人吃自己膀臂上的肉。瑪拿西吞吃，或作攻擊下，同以法蓮；以法蓮吞吃瑪拿西，又一同攻擊猶大。雖然如此，耶和華的怒氣還未轉消，他的手仍伸不縮。讀經完畢。為着要大家記得第9章的大綱和重點，請讀一次：嬰孩出生公義，新奇妙策是全能神。若果大家對以上14個字有更好建議，歡迎留言指教。結束祈禱。親愛的主耶穌，求你賜我記性，記得以上經文的重點。
嬰孩出生公義新奇妙測試全能神。又要勤讀聖經，以致能夠應用在日常生活中，抵擋那些似是而非的問題，不被世上荒謬言論迷惑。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們。希望能夠每天和你一起讀聖經，記聖經，一起與神親近重溫。第7章二王同攻打聖城同女生子預言城。第8章預言亞述將侵入，崇邪術者必飲泣。第9章嬰孩出生，公義新奇妙測試全能神。想一想，為什麼會有一個嬰孩出生呢？